充完电回家，解锁上车，氛围灯呼吸，即刻001，电熄门，舒适进入，安全带预收紧功能，全系标配。出发回家。此处的电击声音是低速行人警示音，速度超过25消失。来一首音响保级专用音乐，来自蔡琴老师的《掐死你的温柔》。就像一张破碎的脸，难以开口道再见，就让一切走远。这不是件容易的事，我们却都没有哭泣。让它淡淡地来，让它好好地去。到如今年复一年，我不能停止怀念，怀念你，怀念从前。但愿那海风再起，只为那浪花的手掐死你的温柔。某年某月的某一天，就像一张破碎的脸，难以开口道再见，就让一切走远。这不是件容易的事，我们却都没有让它淡淡地来，让它好好地去。到如今年复一年，我不能停止怀念，怀念你，怀念从前。但愿那海风再起，只为那浪花的手掐死你的温柔。到如今年复一年，我不能停止怀念，怀念你，怀念从前。但愿那海风再起，只为那浪花的手掐死